从没见过受了这么大委屈的参赛选手，他明明能轻松击败所有敌人拿第一，却因为有这种队友，就频频荣获倒数第一。而数码也彻底破防了。就在刚刚，地铁摸金杯全明星赛，由数码乔乐组成的苏尔南双子星队友堵门发生悲剧，最终没能打进突围组，同时也无缘总决赛的那一天。但是可以通过投票复活到总决赛。然而令所有人都没想到，数码竟拒绝投票复活。投票吗？哎，随便让他投吧，我不想投。这好他妈丢脸啊！就让本人带你了解这两把对局是怎么失利的。出生船场外围，之所以不赌里面的队伍，不仅是因为担心不会刷人，更怕打起来耗时间，导致最后没有多少淘汰的情况。而此时数码的思路是直接打上图的另外两队，当两眼锁死必经之路却不见敌人，数码便下意识转移。这边没来，这边让他们打蓝海湾呗。殊不知蓝海湾也没人，难道上图只刷了数码俩人？而现在唯一的选择也只能是下辐射。突然地下响枪了，终于不用愁找不到人了。而附近响起的妹子改变了数码下辐射的想法，立即赶往山上劝架。不是区有一队，辐射他妈2队要打。数码拉到反斜坡，发现这里只有一队，且正被科学馆的敌人输出。接着数码便掏出妹控，脸上有人，脸上有人。术后敌人大残，立马投掷一颗火，然后继续前压。发现电梯口的敌人还在，红点开进撂倒对方。霎时间敌人队友已经起烟，绝对是想掩护倒地队友。对面打死都没想到，正好给到数码补人的机会。迟迟不见敌人漏破绽，大概率是按电梯下去，那也就只剩脚下最后一个。咱们以高打低，绝对优势。我这，你过来。敌人被打成碎星了，绝对一枪就倒，趁他病要他命，直接贴脸，不给他打腰的机会。刚收下独狼科学馆的人就疯狂抽，由于对方是8倍妹控，强行转移只会变成盒子，待烟雾升起安全转移，谁知下一秒。敌人投掷了大量的燃烧瓶，俩人被活活烧倒。虽然数码侥幸成功自救，但是头顶敌人已经贴脸。哎，我操，被架了！要生气了！如果上一把只是数码没发挥好，那这把的重磅失利，队友绝对脱不了关系。先封烟，减小破点被敌人击倒的可能。加油吧，清个图。待烟雾升起，直接过点。对面没人，也就不用抱希望能在中控打架拿淘汰。见行政那边已经打起来了，并且一直有淘汰播报。此时数码感到一丝压力，你们不要发生战斗啊！你们的淘汰是要留给我进前2的。随即数码远程投掷燃烧瓶，试图收获淘汰，2颗、3颗。随着敌人的倒下，数码立刻前压到近点，随时准备投掷燃烧瓶。不好，突然有人在往窗口扔火，并已发现楼里敌人，意识到危机，数码立即往后撤。不料有个敌人已经贴脸。虽然灭队了，但是才一个淘汰，远远不够进排名前2。就在数码认为能稍微休整时，瞬间发现敌人来劝架。又来一队，敌人采取左右包围，数码没有犹豫，立即释放闪光弹进攻。不料对方也是防闪头，双方都没占到便宜。数码赶紧进房子里防守，谁知下一秒突然从前面冲出2个敌人。更让人感到可怕的是，队友乔乐竟把门给堵住了，结果就。啥他妈队友啊！我真的是醉了，真的。比赛结束后，所有弹幕都对数码直言，单4随便清图15、6杀，如今还多了一个队友，打的却如此不见人意。问题究竟出在哪？大家帮数码出主意吧，不然投票复活到总决赛也无济于事，根本打不了。我单4都能杀16个，我操！在这种局什么杀不了？他只是在绝境冲突20淘汰清图，没想到却诞生了一个梦想。什么时候我也能成为清者之心外人士？队友们纷纷给数码提建议，你们觉得数码怎样才能做到？当时究竟发生了啥，竟让数码诞生如此梦想？开局一反常态，本应该从 BOSS 房上主楼，他却带队绕到卡房。果然敌人根本没想到自己背后竟还有人，队友跟在身后一路闪光，数码只管在前方疯狂收割，就剩最后一人。队友站在数码身前挡子弹，他便可以轻松收下4个淘汰。这里刚结束，委托敌人也闻声赶来，队友爆闪，数码自信腰射，2号迅速贴紧敌人挡下子弹，数码收割起来毫不费力。闪光，白，我点还有。被逼入绝境的7套还想求饶，可惜数码杀他可不会眨眼。紧接队友再次发现委托还有人，队友消耗状态，数码只管拿人头。大冲，我丢闪了，快点来了。对方投掷物死守门口，数码只好喊队友回来打状态，再让自己去收人头。燃烧瓶封住门口，数码准备好发起进攻。看过精彩的视频，用新手机看更爽。哎，这次不是转，是 tap， 找游戏省事多了，品类超全，小到休闲益智，大到开放世界，甚至独立神作，买断制好游，2次元全都有。总之，我推荐找游戏就用 tap。4分钟不到拿下12个淘汰，而刚出委托门，右侧围墙敌人已经被队友发现，闪光开路，数码自信往前冲。
对方即使被闪，4个火力也不是吃素的。队友赶紧烽火堵住门口，暂时拖住敌人，但他们都不敢下死手，毕竟人头都要留给数码。眼看这对敌人不是软柿子，他只能将枪口对准另一队，敌人抢占主头，数码想靠自己拿到人头显然有些困难，他只好等队友打开突破口，计算敌人自救起来时间，队友将全部敌人位置探出，他才敢开始进攻。就剩最后一人，他连忙让队友当盾牌。还在里面，牛逼！此时的数码已经16淘汰，场上只剩下刚刚硬茬的敌人，他满心欢喜自己将要在绝境冲突20淘汰。此时数码却诞生了一个梦想：听者之心，万人使，没毛病。什么时候我也能成为听者之心，万人使啊？可以啊，你去那个拿油在跳墙呗。队友给数码出招，他似乎早已想到自己成为之后的样子，队友却突然打断他。哎，我看到人了，我看到人了，别这了。对方发现数码几人迅速往主楼撤，但还有人腿脚慢的2人被留下。打那个打。只剩下最后2人，队友都冲在前方挡子弹。3个人挡子弹，数码1打1也没打过，队友赶紧将敌人拦在门外，等待数码起来，全员补充好状态，吸引火力。他们2人又怎能扛住？我点上。我的，哎，不要对了，你别炸死机了呀！你快打呀！